嘿嘿。不是你帮我买的冰箱，这个够你用的了。这么想能做什么啊？连一瓶水都装不进去，那也只能装这种玩具了。你这破冰箱也只能装一瓶水。你竟然小看我，跟我来。这是美的 M60 冰箱，够大了吧？厚度仅60厘米，可以想放是完全没问题。9个大抽屉精细分储，你喜欢吃的水果可以放在这个专属的保温空间。3杆变温抽屉，不同食材分开储存。内置美的王牌 PST 加智能净化科技，9分钟急速净味，剩菜收放里面也不用担心串味了。变温空间也可按需调节。哎，小生命，你人呢？你在上面干什么？你看看下面的冰箱有什么？你把作业放里面干什么？我想要让作业冷静一下。What the